那些外邦人，哎，你们信仰耶稣一定要受隔离啊，不受隔离不能得救啊。就好像今天有一个人，有一个教会，忽然间有一派人跟你们讲，哎，你们来教会一定要洗礼啊。如果洗礼的话，你一定要去海边洗礼啊，不能在因为耶稣都在河边洗礼的，你们在教会这样洗礼不合法的，不算的，一定要在河里。耶稣在那里洗礼，约旦河洗礼的，所以你在这里洗礼是不对的。可能有一样的人，有这样的人来教唆你们，来摆布你们这样讲。所以以前的教会就是这么样，犹太人说，哎呀，你们一定要受隔离，不受隔离你们不能上天堂。今天有人跟你们讲，哎呀，你们如果在教会洗礼不正确的，在河边洗礼才正确的。如果你不在河边洗礼呢，你就不能上天堂。所以犹太人有一班这样的人去把上帝的话语混乱了。如果真的一天有人这样讲，你们会怎样回答？好像有道理哦，耶稣在河边洗礼哦，而为什么在这里洗礼不了？不对，哇，我们已经走错了，是不是？不是啊。人家如果有这样的人家问你，然后你会不会回答？我准备你们先。你们这里洗礼不合圣经的教导，耶稣本身都在河边洗礼，你们去这边洗礼，错的。如果有人这样讲，你这样回答。第一，不管人家跟你讲什么，先问你的良心，他这样讲对吗？好像不对啊，你心里面的良心会告诉你，这个人讲的对不对？你的良心告诉你说对不对？哎，不要因为我讲我受我影响，你认为他有认为 OK， 我这样讲，没人敢回答。认为他这个人讲的有道理的举手，没有。认为这个人讲的没有道理的举手，还是又不知道怎样回答他。那以前的时候就是说耶稣他们去教会的时候是做那个梨子去吗？如果是现在的话，你来讲的话，我们全部都要做梨子来教会才对哦。这样讲的话，所以我们要用我们现在时代跟以前时代不一样哦。他有他的 point 哦。如果你要真正跟着耶稣，真正跟着耶稣一模一样的哦，你不是要去河边洗礼。你应该去回到每一个人去约旦河洗礼，我们每个人都要坐飞机去以色列那边洗礼才对。圣经没有说你们可以吃白饭，你们就吃白饭。有些都是 common sense， 所以有些人很喜欢拿这些东西去混乱人家。哦，你们在讲这不对，哇，你们教这样不对，这样不对。很多有这样的人，这种人我常常讲的，我最怕教会没有不复兴没关系。没有对神不爱神没关系，没有对神活着不对神活着没关系，但是最怕教会里面有什么？有宗教的灵，宗教的灵就把那些教条那些东西压制在人身上，而这些人就不能成长。哇，好像有些人就是很有马大的那种的灵啊。他来教会一定要来服侍要做当做晒，做到无引起，但你无敬拜神，但你无做一个感染内疚，我一定决定的，这是宗教的灵。宗教的灵，你来教会不是来赎罪，你来教会不是因为你这个礼拜你犯罪了，你得罪上帝，你用做服侍神来包个队，没有这回事。很多人是来教会是这样的，来赎罪，来报个对。哎呀，这个礼拜得罪了神，我骗了人的钱，OK， 我过来服侍神来报个对。那么你跟拜佛教没人两样的。你拜神，你来教会是因为你耶和华上帝耶稣他配得赞美，他配得敬拜，不是因为你做了什么他才配得敬拜。是他本来就配得敬拜，所以你没有做任何东西都好，你有没有做好事也好，你有没有做坏事也好，他还是要配得敬拜。我们来教会的目的是要敬拜上帝，所以很多人拿这个东西，很多人拿那个进来，然后接着去看，始终与保罗维持友好的关系，从未受敌人的奸迷这是很纯的一个教会来的。不是很蠢很蠢不是很蠢很纯的教会来的。然后
同心合意地兴旺福音，在传福音的事上，以保罗配搭无间，组织健全有监督有知识，在新业里明文提到有知识的教会，我们教会有知识对，就是有知识。只有耶路撒冷和腓立比两个教会有讲到有知识的教会呢，是有讲到腓立比和耶路撒冷的教会有知识不了，其他的都没有讲到了，所以它比较有架构咯，比较有组织的这些教会比较有组织。在地方教会呢，地方教会里面呢是错误最少的教会之一来的。不过呢，里面有2个女人有女人在就很糟糕了不是啦，是有2个女同工。但是有2个女同工不同心2个人争风吃醋开玩笑啦，不要，不是讲女人有在就麻烦了他说但保罗总会责怪他们，所以呢，你会看到这个腓立比教会呢，是保罗比较心爱的一个教会来的，因为呢，他们比较单纯，他们的爱心是能够看得到的。所以你会看到腓立比教会是一个很特别的教会来的今天我讲到这里对于那些我就是为什么要带过，然后我要把腓立比书的一个里面的中心思想和那个很重要的信息告诉你。整本圣经里面，整本的腓立比书里面呢，有一个主题，这个主题呢，连你们唱都有唱过。在第4章第4节，他这样讲：你们要靠主常喜乐。我在说你们要喜乐。整本圣经在第4章第4节，带出把腓立比书带出的主题是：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今天基督徒的身上是一个无形的见证。就是隐藏的见证，你不用去告诉，我是信耶稣的，我是已经是主的人，人在你身上能看到你是不是主的人，人在你身上很好奇，对你很好奇，你们基督徒到底在做些什么的，在你身上有一个无形的见证，就是喜乐。可是我在我的服侍的生涯里面呢，我常常看到那些信仰耶稣还是不喜乐的。你看见他每次你看到他都是很苦过年的，他都是很辛苦的，人不能笑的，不能那个的这个是你的救恩的喜乐失去了，你要找回那个喜乐。来，我问你一个问题。请你告诉我，喜乐和快乐的分别在哪里？所以你就明白你到底有没有喜乐。你说你在里面自己查，你心里面有没有喜乐？什么是快乐？快乐是短暂的，快乐咯，很快乐，快了乐就没有了，快乐很快乐。喜乐是从里面的，快乐是从外面进去里面的，喜乐是从里面出去外面。然后我再解释了，我买了新车，我也快乐，我很快乐，因为我买了新车。但是这个快乐会长久吗？这新车也会变旧车的，你的快乐就没有了。我有新房子，我很快乐。我最近很快乐，因为我买了新房子。这房子会旧吗？会的。苏纳米来一次，这个房子就没有掉了，然后你的快乐就没有掉了。来一个地震，你的屋子没有掉了，你的快乐就没有掉了。我有新太太没有太太，只有一个没有新的太太。我有太太我很快乐，对吗？如果太太因生病而死掉，你还能有没有快乐呢？所以快乐定义是这样，短暂的而外在的，你拥有的你拥有这东西你快乐，这东西不进去了你就不快乐了。喜乐是从里面的，在心里面的。喜乐是不按着环境的，不管你在什么环境里面呢，你能够发出这喜乐的。有些人听过我的见证，知道我刚信耶稣不久的前3个月，
我充满喜乐，上帝给我喜乐的心，我去到那里我都很开心。我认识。